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Aris， 欢迎回到财经无界，每周5件大事。这一周我会用一个词总结：压力测试。过去1年涨不停的 AI 行情，这周第一次被市场认真的打了一个问号。记忆体龙头美光交出一份史上最漂亮的财报，股价却大起大落。OpenAI 传出要把上市往后延，苹果和微软同一周宣布涨价，美国的通膨更冲上3年新高。今天5件大事。第一，美光史上最强财报却守不住。第二 ，OpenAI 传延后上市 ，AI 交易撞墙。第三 ，AI 记忆体税涨到你家书桌。第四，通膨冲上3年新高。第五，把镜头拉回台湾，护国神山的回马枪，我们一件一件讲。第一件，这周的焦点，记忆体龙头美光。星期三盘后，它丢出一份几乎完美的成绩单，单季营收冲到414亿美金，是去年同期的4倍以上。每股赚了将近25美金，远远超过市场原本的预期。更猛的是他对下一季的预估，营收上看490到510亿，等于还要再跳一级。原因很单纯 ，AI 运算需要的高频宽记忆体，也就是 HBM， 今年的产能早就被预定一空。财报一出，盘后股价先大涨超过1%。但你以为这是快乐结局吗？没有，隔天它又被整个晶片股的卖压拖下水，倒跌将近7%。一周上冲下洗，一份史上最强的财报都守不住自己的股价，这本身就是一个讯号。第二件也是美光守不住的真正原因，就在同一周，美国媒体报道 ，OpenAI 这家 ChatGPT 的母公司正倾向把上市计划从今年往后推到2027年。理由很直接，市场太波动，连上周 SpaceX 上市后股价就跌破发行价，都让投资银行担心散户不会买单。消息一出，重 rat OpenAI 的日本软银股价一天暴跌13%，这代表什么？代表市场第一次认真的问 AI 这场烧钱的游戏到底还能烧多久？过去大家是无条件相信，现在开始要看获利、看现金流、看估值合不合理。AI 是不是泡沫？这个问题这周第一次，没有人敢开胸脯说绝对不是。第三件，把这个抽象的故事拉到你的钱包。就在这一周，苹果和微软前后脚宣布涨价，其中苹果把多款 Mac 和 iPad 脚涨，最多一台贵了300美金。微软的 Xbox 游戏主机最多也涨了150美金。他们的理由一模一样，记忆体和晶片太贵了。为什么太贵？因为全世界的 AI 资料中心正在把它们抢光，抢不到的消费性电洗只能跟着涨。你发现了吗？这就是第一件事的另一面。美光占到的史上最高毛利，最后是由买电脑、买主机的你我一起买单。这就是我说的 AI 记忆体税，它不在新闻头条，却已经悄悄进到你的账单里。第四件，把镜头拉到最高的总金。美国最新的物价数据 PCE 年增率冲到 4.1%， 是3年以来的新高。就算扣掉波动大的食物和能源，核心物价也有 3.3%。联准会在6月17号的会议已经选择按兵不动。因为通膨不但没退，还在往上爬。第三件的涨价其实就是这个数字最真实的微观证据。这一周唯一的好消息是油价，美国和伊朗签了停火备忘录，中东那条最重要的运油通道荷姆兹海峡要重新打开，油价跌到1桶77美金附近，是3月以来最低。但别高兴太早，这份协议很脆弱，伊朗一度又把荷姆兹海峡封锁。油价是压低通膨唯一的指望，偏偏它最不稳定。第五件，把金内俊岛拉回台湾。记得上周吗？我说台股逆势创高，靠台积电独撑大局。这周回马枪来了。6月24号，台股加权指数一天重挫超过1000点，跌幅 2.24%。外资单日卖超新台币1700多亿，是史上最大的单日卖超。台积电一天跌了 4%。发生什么事？就是美国晶片股一跌，外资顺势在涨多的台股获利了结。外资的视角会这样看，台积电的基本面并没有变坏， AI 硬体的订单还是满的，但台股有超过40%的市值压在它一只身上。当全球资金对 AI 越来越紧实，这种集中就会让台股跌得比别人快。上周的护国神山，这周示范了它的另一面，它能撑起大盘，也能用一根棒子把大判断打下来。所以这一周的起是什么？不是 AI 完蛋了，而是市场长大了。连史上最强的财报都守不住，连 OpenAI 都要再等一等，连你的电脑都要涨价。这些讯号加起来，是市场在做一次很健康的压力测试。
把无条件的相信换成要看数字的相信。对长期投资人来说，这不是坏事，因为泡沫最危险的时候，从来不是大家开始怀疑的时候，而是没有人敢怀疑的时候。我是 Aris， 如果这集对你有帮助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。想收每周深度分析，到官网首页面订阅我们的免费电子报。这里是财经无界，我们下次见。